大家好，本期视频呢来讲解一下摩托车怠速的调整方法。关于这个怠速呢，大多数的用户呢都是会的，非常的简单哦。但是呢，今天我来告诉你们，咱们普通的这种两轮摩托车调整怠速，其实呢有两种方法，你们所用的只是其中一种，我就把两种调怠速的方法全部分享出来，绝对是能用得上的，而且呢也很简单。好，下面就来详细的给大家呢操作一下哈。其实呢，多数的摩托车调整怠速都是有两个方法，但是呢，大多数的用户只知道其中一种，就是呢，通过化油器上的螺丝呢来调整怠速。就是这颗螺丝，这颗螺丝呢，就是可以调整摩托车的怠速。但是呢，如果想要用这个方法呢，必须有一个扳手这样的一个扳手才能调节怠速。但是呢，大多数的用户他只是一个用户，不是专门的维修爱好者或者是呢维修人员，他手里是没有扳手的，甚至于呢，这个普通的螺丝刀他都是没有的。那么，如果此时此刻想要调节怠速的话，根本是行不通的，因为呢，他没有任何的扳手。那么，有没有其他的方法可以调整摩托车怠速，并且不用扳手呢？有，完全是有的。咱们呢就来分享第二个调整摩托车怠速的方法，并且呢，大多数的用户都是不知道这个方法的，就是呢，通过这个油门把这一块的拉线油门把这一块呢，它是有一个油门拉线的，大家看到没有？我们很轻松的就找到这一颗螺丝的。这个螺丝呢，它就是可以调整摩托车的怠速可能呢，大多数朋友会想呢，这个螺丝难道它不要扳手吗？我来告诉大家，这颗螺丝正常情况下都是很松的我们用手呢，一般情况下都是可以拧得动的不会很紧，用手呢都是可以拧得动的。那么顺时针大怠速，逆时针小怠速，大家呢根据实际情况来操作就可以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不用扳手，用手这样拧一下，那么摩托车的怠速就可以调整了。这个呢就是我今天分享的第二个比较冷门的调整怠速的方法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有扳手，那么化油器这一块是最实用的；如果说没有扳手，那么就是油门把这一块也是能用的。好，就分享到这里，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试一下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谢谢大家。